走过了百年岁月，带给许多休斯顿人美好回忆的米勒户外剧场今年将盛大庆祝100周年，连串的精彩表演将轮番上场，喜爱表演艺术的休斯顿人有福了。系列活动包括音乐、舞蹈、戏剧、电影、多媒体等100多场演出，全部免费向公众开放。米勒的常务总监 C.C. Davis 表示，休斯顿人对米勒有着特殊的记忆，无论是来看表演，或者在此庆祝生日、订婚或者约会。有表演者说，在舞台上凝视着人群和美丽的公园时，世界上没有其他地方能像米勒有那样的感觉，真的很奇妙。在过去的百年岁月里，上演过非常多卓越出色的节目，著名的表演者包括超级巨星塞琳娜、托尼奖得主 Tommy Tune 以及获得格莱美奖的表演者。米勒剧场顾问委员会主席 Romner 表示，我们的目标是邀请世界各地的表演者来到休斯顿，分享他们的天赋。出色的表演需要最先进的设施。在过去的百年里，剧场曾进行过无数次的改进和翻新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原来的剧场在1960年代中期被拆除，并于1968年被今天所建的钢结构取代。这个设计曾赢得了无数的奖项。米勒户外剧场由 Houston First Corporation 管理。米勒户外剧场部分是由休斯顿通过休斯顿艺术联盟赞助。有关整个2023年的表演和活动，以及如何取得有盖座位的免费门票，详细信息请访问官网。